Hello，大家好，我是窝心生活的建宏，我是一位职能治疗师。那感谢有心人让我们有这个机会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辅具，这样子就话不多说，我们就开始进入我们的课程吧。我想问问看大家有没有买过辅具的经验？其实买辅具的经验不是那么的严肃的一件事情。譬如说，我们曾经有过，譬如说，运动拐到脚哦，或者是闪到腰，或者是家人啊，有可能年纪比较大，会买个轮椅之类的，这部分都是有可能会在我们的人生经验里面去购买辅具这样子。那没关系，我们就问问看大家都是怎么去购买的。就譬如说，有些人他要买这些辅具，他们会直接进去医疗器材去咨询、去询问。那有些人也会去上网去搜寻这个评价的部分，也有些人他会到辅具中心去寻求一个评估或建议。那这边也是跟大家先讲一下，辅具中心是什么样的一个地方。它是我们政府去在各个县市会去设置1到3家不等的一个单位。譬如说台北市就有3家辅具中心，那新北市就有1家。但是因为有的地方幅员广大，它可能会譬如说，它会分说，我们有一间主要的中心，然后会在一些地区设置办事处，然后如果说民众有需要的话，可以在特定的时间到那些办事处去。譬如说新北市，它可能就有一些偏乡哦，他就跟你说，你金山，我就每个礼拜几，我就会过去那边，民众有需要可以过去那边，可以到金山那边去申请这个辅具或者咨询，不用跑到泸州他们的那个据点去问这样子。哦，好，那回来我们就在讲说，那我们再去医疗器材行去选购这些辅具的时候啊，其实基本上你不懂，其实卖的人他也不见得了解你的需求在哪里，所以你有可能在这个过程中，他可能就是买到一个可能是便宜，但是不一定是能够适合你的一个辅具哦。那再来，我们带到下一个是上网搜寻的部分呢。上网搜寻这个部分，其实我们就这是我去自己在那个 Google 上面去那个搜寻的时候会找到的那个，就是这么多项的结果。也就是说，当你要去搜寻跟轮椅有相关的问题的时候，你可能会找到了400多万个就是内容哦。那你可能会找不到你要的东西。那再来就是让辅具中心去寻求的时候，我到底长辈需要使用什么东西？其实辅具这种东西，毕竟它是政府设的单位，所以它不能够跟你做一些厂牌型号的建议，它可能只能跟你说，这个东西可能适合你，那你可能可以自己去外面哪里寻找哦。所以你可能还是得回到第一个这样子。无论你是选择哪一个，你到最后可能都会到医疗器材去。那你可能会有买错或用错的辅具这样子，这就是我们过去的经验里面最常看到的。民众他买到了一个东西，那他就是觉得不好用，就丢在家里，然后再去买下一个，又觉得不会用，就丢在家里，所以可能你会在一个家里面啊看到2到3台的轮椅或甚至其他的辅具，然后就说丢在那边啊，因为不好用啊，因为不会用啊，就丢在那边啊，这样子都有这种情况的发生，这样子。好，那其实我们也是介绍一下我们自己啦。那我们自己的适配流程就是会有咨询、购买跟售后的部分。从一开始咨询的时候，就会有那个我们自己是治疗师嘛，就会去帮你做一些咨询的部分。那也会协助你去做申请评估哦，因为毕竟有申请评估的人，他资格符合嘛，那就可以去购买，会有一些补助。那购买的这个流程里面，我们会去帮你去做适配。那除此之外，我们也会有技师去帮你去做一些后续的调整的跟售后的部分，尤其是在有些辅具啊，其实基本上你只要有做一些清洁维修的保养的部分啊，它就可以，它就可以就是让辅具的寿命更长。哦，那像说轮椅，我们可能一台没有去做那个清洁保养的轮椅，它所能够用的年限可能是3年。但如果说它今天是一个有在做清洁保养的轮椅，它可以去使用的年限可能可以变成是5年或甚至更久。哦，那就不用去花那么多钱，常常在那边更换这些辅具的部分，这样子。好，那这是我们自己的流程。再介绍一下我们的人员，那就是我是职能治疗师，那是负责人，然后另外一位是我们的连治疗师，他比较少会来店里啦，他其实大部分时间都是在外面的机构去帮一些长辈做
那个复健，还有一些带领活动的部分。除此之外，他也有在一些台北市或新北市的一些那种据点里面去做活动设计跟活动带领部分这样子。然后我们的技师就是小杰，就是未来大家都会跟他去上实体的课程。那如果说未来我们大家一起出去外面做那个辅具维修保养的时候，大家也会常看到他这样子。那另外一位是我们的，算是我们的那个工程师，对，他也是职能治疗师，但他的志不在此，所以他大部分时间会在帮我们做一些系统上面的优化跟设计等等哦。那之后我们也会在我们自己的官方 LINE 上面做一些机器人，他会去帮我们做设计。所以其实大家未来就算有机会来到店里，也不会遇到他。好，那我们自己的成长与肯定就是2015年我们才开，然后我们自己到了2016年才有自己的这样的一个店面空间这样子。哦，那中间有得过一些小小的奖项，然后有一些肯定的部分，然后就是跟大家做个简单的分享而已。好，再来就是如果家里面有人如果需要使用辅具的时候，我们应该如何去申请？这个部分我觉得还蛮适合提供给大家的，因为如果就是大家即使不会修辅具，不会维修辅具的部分，然后至少知道说如何去申请这些东西，对于大家也是会有蛮大的帮助，因为毕竟申请辅具这个部分能够帮我们省下不少的一个费用，这样。好，有了辅具的需求，我们有2个部分，一个就是我们先看我的左手边的部分，就是各位就是右边的部分，然后就是身心障碍证明，它就是那个粉红色小卡。那有这个粉红色小卡的部分，大家就可以拿着它去申请一些辅具的评估，譬如说我有轮椅的需求譬如说我有电动床的需求，那我就可以去辅具中心说，哎，我有这方面的需求，我要申请评估，或者是一些县市政府有一些辅具评估的合约医院那个大部分这种医院都是区域医院以上，譬如说像台北市的话，可能是万芳医院啊，台北医学大学这种附设医院，这种都可以去帮你开立这样的证明，然后就可以去做那个流程，就可以去拿到那个辅具评估报告书之后，就可以去跑那个流程。那也是这边也要跟大家讲一下，有了身心障碍证明这个东西，它不是就代表说你什么都可以买有些人他会觉得说，哎，我现在下半身比较就是不太方便于行走，我就要买一台电动轮椅。可是我拿的身心障碍证明是第一类，就是我们的心智障碍那一类的，譬如说就是失智症，大家觉得这个可以买吗？其实基本上会不太建议让心智障碍的人去买这个电动轮椅的部分，所以我们身心障碍证明的部分呢，还是要去看它的那个内容还有它的那个类别跟它的轻中重度。譬如说我即使是肢体障碍，但是因为我肢体障碍是轻度，我是一个能够走的人，只是走的比较慢，那他就不会去合这些电动轮椅或者是轮椅类的辅具给我用，但是他可能可以相对的可以拿到的辅具就会是拐杖或者是助行器这一类的，就可以去申请那这个部分如果真的有需要的话，然后也有身心障碍证明，其实可以去各县市的辅具资源中心里面，会有一个地方一定会有个专区是辅具的一个基准表，辅具评估的基准表，大家就可以去里面去看说我们拿到的身心障碍的类别跟我们的轻中重度到底能不能申请这个东西那其实最笨的方法就是打电话去你住的地方的那个所在地的辅具中心如果不知道就是打电话问社会局就好他们就跟你讲你这个资格有没有符合啊？那你能申请什么？这是最快的方法。好，那再来另外一块就是我的右手边的部分就是所谓的长照的部分，这是长照2.0，就是65岁以上的长辈，55岁到64岁的原住民，或者是50岁以上的失智症
定有确诊，讲确诊也不太对，就是现在大家都对确诊这个敏感，就是失智症的一个病人哦，或者是具有身心障碍证明的人都可以去申请的部分，就长照2.0。那长照2.0的部分，它的金额啊，它会相对的就是稍低，它是用金额去判别说，我们都有多少的补助的内容可以去申请，它就是3年有4万块钱，3年只有4万块啊。刚忘了跟大家讲，身心障碍证明的那一边，他们是多少呢？他们是2年可以申请4项，所以他身心障碍证明那边，他可以申请的辅具，他是看东西的项目有多少，哦，他不是看金额，但是在长照这边，他就是看所谓的金额，所以3年有4万块钱可以去用。哦，那它的流程就是照顾管理中心，就是打1966，或者是1996可以询问你们那个县市的照管中心的电话，哦，或者是直接帮你转接。那各县市它需要使用辅具的时候，就会让各县市的辅具资源中心，或者是一样也是辅具评估的合约医院，甚至是合作的治疗所，他就可以去帮你做评估。哦，这个比较特别，就是像有些他会跟你说，我们长照2.0有一个治疗所在，譬如说台北市的某一间治疗所，他有在帮你做什么赋能的部分。那这个部分他们开出来的辅具评估报告书，就具有跟辅具中心同等效力，这样子，这是比较特别的。哦，那一样也是各县市会有自己的带电流程可以去跑，这样。我们现在要来介绍的是就是轮椅。那轮椅这个东西啊，就是不是只有我们知道一个就是坐垫，然后椅背，然后2个轮子，4个轮子就这样的东西，不是只有这样子哦。它其实分非常非常多的种类。那在台湾你能够找到的轮椅大概会有个上百种啦。那就是光一个品牌可能会有个10几款轮椅，这样算一算几百种是真的很有可能发生的事情。但是其实无外乎就是这几种哦，就像一些铁质啊，或者是铝制的轮椅等等这样子。那我们会从哪个地方来介绍？就是从种类，然后部位，还有挑选合适的轮椅。那最后面会有一个使用的实作。那使用的实作未来会在我们碰面的时候让大家去做相关的实作的训练等等好，我们来看一下手动轮椅。手动轮椅有哪些呢？就是第一个是铁质轮椅。那铁质轮椅的这个东西啊，它其实就是我们去医院的时候，大家都知道，从医院走进去，外面就有一排轮椅，然后就蓝蓝的，然后很重哦，然后那个基本上那个东西就是所谓的铁质，那铁质就是很重嘛，所以我们在推的时候，你会觉得它的不太好推，然后它的那个舒适度也不会太好哦。那你坐久了，你屁股会很痛，然后背也会不舒服。那推的人也会觉得手很酸，这就是我们最常看到的铁质轮椅在医院的部分。那为什么这种铁质轮椅会很常在医院看到？就是它便宜嘛，哦。然后再来就是这边会跟大家稍微的介绍一下，等下到了里面就是每个东西会独立出来去做介绍哦。那第二个就是铝合金的轮椅。大概在30年前，台湾的第一台铝合金的轮椅就诞生了。那铝合金的轮椅其实差在哪里？就是因为它很轻哦，所以它在就是如果我要把它搬上车哦，或者是要把它搬上楼的时候，它是很好拿的。它大概会落在8、9公斤到14、15公斤之间哦。那刚刚那个铁质轮椅啊，随便一台都要就是18、9甚至20公斤这样子。然后像铝制轮椅，有些会有一些特别的设计哦，所以它的款式也会非常非常多种。那等一下也跟大家做介绍。再来是移位轮椅，在移位轮椅的这个部分呢，它其实也没有什么太特别的部分，它就是在我的扶手部分可以掀起来，然后脚靠可以拆下来，这就是所谓的移位轮椅。所以未来大家只要看到说要使用移位轮椅的情况之下，就是一定要找到那种扶手可掀脚靠可拆，这就是要去找的移位轮椅。那再来是高活动型轮椅啊，这个部分就是它的轮子特别的大颗特别大颗，然后它长得会有点奇怪，因为它可能会没有所谓的扶手护板的部分，然后
它推起来就很轻松，然后可能轮子还可以拆哦，这就是我们所谓的高活动轮椅。再来往下看，就是仰躺轮椅的部分啦。那其实大家都很会搞混仰躺跟空中倾倒差在哪，我这两个就一起介绍。就是仰躺，它其实就是我们就像是我们去理发店在洗头的时候，它会椅背会往下掉，这就是我们的仰躺式的轮椅。那空中倾倒的轮椅，它其实就像是我们去做那个天王椅，好，它就是原本是这样坐下来，然后就倒下来，很多那种就是按摩也都会这样设计嘛，就让你这样倒下来，这样会蛮舒服的，就是空中倾倒的部分。那再来就是一个全功能，它有仰躺又有空中倾倒哦。那这个部分是比较特别的啊，台湾大概也只有2款还是3款这样的轮椅。好，那以下做一个特别就是个别的介绍，这样子给大家看一下哦。铁质轮椅就是长这样子，很丑，然后后面就是一块塑胶布哦，就是背板跟它的椅垫都是塑胶布，然后它坐久了真的会很不舒服，而且会很闷热，因为毕竟它是一块塑胶布嘛，所以你其实坐久了，尤其是夏天啊，真的会觉得下面有那个汗是没有办法去排掉，这样子就屁股会湿湿的啊，背会湿湿的这样子。那这个为什么是医院捐赠很常使用的？因为这个一台轮椅大概会落在2000多到3000多不等的价格，所以假设我有一笔钱的话，我一定捐这个，因为它一排就是可能10几20台，哇，看起来就很壮观这样子。但事实上它不是非常的好用啊，所以它是建议说真的要用就是一个临时使用哦，可以推就这样子。那也跟大家讲一下铁质轮椅这样的轮椅啊，它有一些它会没有后面的刹车介护刹车，也就是说在推的人他是没有办法刹车的，其实还蛮常见的哦。所以大家以后去医院借的时候，记得去借后面有刹车的，这样比较安全一点这样子。然后再来就是铁质轮椅有很多的，它其实上面是没有所谓的骨盆带，就是我们所谓的安全带这个部分，所以你说要长期的推它，或把它推到户外去，尤其我们台湾的地那么坑坑巴巴的，又可能推到不小心就是前轮顶到有可能会翻车的部分的话，它的安全性真的是比较不足哦。好，再来是铝制轮椅，是不是就长得比较好看？铝制轮椅它这样的东西，它就是用阿鲁米去做的嘛，哦，那因为铝合金它本来就有轻的这个特性，所以它比起刚刚的铁制轮椅来说，它的重量是轻蛮多的。目前台湾最轻的有8公斤多，那重一点的大概了不起14、15公斤，所以它的整体而言，它如果你要搬上车或者搬上楼的话，它真的是比较轻巧一点，对我们的身体负担也比较小。那它的设计也比较多元，选择比较多，它可以买大轮、小轮哦，自己推就是买大轮。那如果让别人去推，就是用小轮。那它的扶手也可以有所谓的进桌式，像这种的扶手就比较短，它不是偷工减料，它是因为它比较短的关系，所以我可以要到桌子吃饭的时候或做事的时候，我可以比较靠近桌子，我不用像前面那台铁质轮，就像这个哦，它离我们的桌子很远，我人就要这样往前面靠，它不需要，它就直接是可以做到就是完全的很靠近桌子这样子。那它的也有可能做一些比较服帖的设计，哦，像这台轮椅它就所谓的 S 型的椅垫，S 型的背垫，那比较符合我们脊椎跟我们屁股的一个就是服帖的程度会比较好那样子哦。那再往下，大家就可以去看到所谓的移位轮椅。那移位轮椅它其实特性就是扶手脚靠是可以拆卸，是比较方便我们去做移位，平行的移位啦。就譬如说，我的轮椅在这边，我的床在这边，那我们就靠在旁边的时候，我的扶手可以拿起来，脚靠拆下来，这边就是一个净空的空间，然后我就放一个移位板哦，那我就可以这样子坐着就可以过来了，这样子。那适合的地方是什么呢？那就是我下肢可能没有办法站或没有办法走的人，他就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去使用移位轮椅。那因为像刚刚讲的铝制跟铁制轮椅，它可能是可以稍微的站跟走1、2步，它可以从床上起来，或从其他地方一直站起来之后走2步到椅子上坐下来。但是移位轮椅是没有办法，它就是可能是在那个需要去做平行的移位嘛，哦，或别人帮你抱的，
转过来这样的方式，所以它会有这样的设计哦。譬如说，你看，就这个，我们脚铐可以把它拆下来，还有我的扶手可以掀起来，这样子，我旁边就是净空了，就可以去做好好的做移位。那移位轮椅有分大轮、小轮，一样，大轮也是给我们自己推，那小轮的部分呢，就是给我们就是是照顾者来帮忙推的时候使用。哦，这就是我们的移位轮椅。那高活动啊，高活动大家看起来就是非常的运动型，对，其实是这样。大家看到它这个轮子的轴心的位置啊，就是会有所谓的好几个洞哦，在轴心的位置。那为什么会有这个差异？原因是因为我们的轮子可以稍微的往前一点或往后一点，往前一点，我的推行效率就会变得比较好，我推一下可能跑得比较远。那我的轴心放的比较后面的话，我可能推起来会比较稳。但是它的就是它在跑的时候就不会一推就跑那么的远这样子哦。但的好处就是这个样子的轮椅大多都是所谓的客制化哦，我身形长怎样，我就是做怎样子的一个轮椅的样子出来。它不像刚刚我前面看的轮椅都是量产型的，那它改装项目也可以很多，譬如说我可以选择我的轮子的铝框还是要选择碳纤维框。那前面轮也可以选择是小轮、大轮，它可以去决定我的这个翘的角度有大小。哦，有的人就是喜欢比较翘一点，有的人喜欢平一点，有的人喜欢稍微的往前一点点，那都是可以去这么做的。那这样子的轮椅其实跟移位型轮椅有点像，它就是给所有的下肢无法承重的人去使用。但这样子的轮椅，它因为对于就是因为比较好推嘛，所以它对于我们的双手的那个负担也会比较小一点，所以很多他是长期的身心障碍者，他可能就选择使用高活动轮椅哦，那这样推起来也会比较轻松，毕竟双手就是他的双脚，所以他们必须要好好保护他们的双手，他们不能去使用那些比较不好推的轮椅这样子。哦，你看这些就是它可以改的很多很多地方，就是它的背高。那像这样的轮椅啊，它的背高啊，就是尽量放矮。那为什么要尽量放矮？因为它可能是可以放在我的肩胛骨在下面一点的。我在推的时候，手在推的时候，可以比较大的伸展的空间哦，那就可以从轮子的很后面抓着，然后往前推哦，这样子对他来讲，推行的效率会更好。然后背垫的角度，像刚刚讲的嘛，它可能是可以这样子一点，或者这样子一点，或者甚至是这样，然后就有点夹角夹下来的这样子哦。然后再来是后轮的重心位置，后面一点是比较稳，前面一点是就是一推就有可能会有点翘起来，但是它的效率也会比较快。然后再来是坐高，坐高其实影响就是我们可能要看一下我们到底一般家里面的椅子或者是床上都是多高的高度，它可以去做调整哦。然后再来是小腿长，小腿长这个部分就是每个轮椅都有啦，只是说它的小腿长大多都是就是依照你的脚去长短去裁切，它就不像其他的是有好多洞让你在那边调整这样子。所以这样子的轮椅它的价位也会稍高哦，从那种就是有固定骨架让人去做改装的2万多，到我整台去客制的可能会到8、9万哦，甚至我们自己知道贵一点，大概20、30万的都有。但是那个推起来真的不一样，那个推起来真的不一样。它可能重的重量最轻的大概有4到5公斤一台哦。那为什么要那么轻？其实也是为了要节省我推行的负担，这样子。所以这样的轮椅，基本上你在路上看到那一些脊椎损伤的，他们很常会去使用这样的轮椅哦。再来就是看到这个仰躺型的轮椅，这个的特性啊，其实就是它是可以做躺姿的移位。哦，什么叫躺姿移位呢？就是这样子，我能够把我的这个角度哦放得很大哦，大概160度左右，那再把我的扶手掀起来，这样看起来就整块是平的，我就可以放在我的床边，然后用一块长形的移位板，我们就可以让我们的那个人从床上移到轮椅，或从轮椅移到床上这样子。那这个部分也是需要稍微的训练一下啦，因为其实在做这样的移位的时候，很多人会很害怕，很害怕什么？
害怕会有掉落的感觉，因为我们都说从高挪到低比较好移位嘛，所以我们常常会把床挪得比轮椅高一点点，从床上面加一个移位板，把人从床上推到轮椅上面去。那如果从轮椅回来，就是轮椅就把床调得比轮椅低一点，然后从轮椅这边把它推过去，那会有那种掉落的感觉。所以有的人会很怕这样子的感觉的时候，他们就可能就会稍微的不选择这样子的东西去做移位。那再来就是另外一个比较少人会注意到，就是因为我们换尿布就是要躺着换，所以在使用仰躺轮椅的人里面有很多都是因为他认为躺姿的时候，他如果要换尿布是相对的容易，他们就用这样子的轮椅来去帮这些长辈或者使用者去换尿布这样子。那适合的对象就是我们可能可以坐得稳，但是上半身可能比较没有力气的对象去使用这样子。但是不至于到东倒西歪。所谓的较无力，他可能是双手要扶着，那才不会去倒，或者是他至少坐着的时候不会这样往前就掉下去，这样子的人去使用。再来是空中倾倒的这个轮椅的部分呢，这个轮椅它的特性就是我们是可以做一些简单的摆位跟减压。什么叫简单的摆位跟减压呢？其实我们回到刚刚那一台轮椅你们大家看一下，当我们从坐着到躺下来的时候，人会稍微的往下滑一点那这个时候会产生什么问题？就是位置就不对了嘛，对不对？然后还有就是可能会对我的背部造成一些摩擦力，那这些摩擦力有可能会让一些皮肤比较脆弱的长辈，他可能就会擦出了一些伤口出来，对吧？那所以它其实会有一些缺点，就是第一个就是可能会有造成一些所谓的压伤，就压疮的部分就是在摩擦力的部分。那再来就是它的位置会跑掉倒下的位置可能会稍微的跑掉。那像这样子的空中倾倒轮椅它其实在它使用的过程中，它可能在那个倒下来的时候，它的位置是不会跑掉的。给大家看一下，它倒下来就长这样。当我们倒下来的时候它大概能够倒35度左右。那倒下来的时候，我们的背部就可以去释放我们屁股的压力。这个可能大家如果物理好的应该比我清楚，就是用我们的背部去释放屁股的压力的时候，我屁股就不会一直有一个往垂直的压力下来，就比较不会一直去压，就是往下压，会有压伤的产生。所以这台轮椅其实在很多人他可能有屁股有压伤的时候，我们会建议他使用这样的轮椅，那减少就是二次的伤害，更多的压伤的产生。那摆位的部分，反正就是倒下来的时候，人是卡在这个下面的，所以它就不会有所谓的人往下滑的这个部分产生。但是这台轮椅它不知道为什么，它在一些人的眼里来看，他们就会觉得说，不行，我这样子不是躺着，我就是对我们的压力就是很大我们这样不是躺下来的，就没有减压的效果。其实这个部分是个很有趣的问题，就是基本上它只要有背部去释放压力，就会有减压的效果。只是因为它比较不会有所谓的那种摩擦力的产生，所以不会有那样子让人家觉得说，怎么倒下来了，我就要再把它抱起来然后人就往下滑的这个问题产生这样子。那适合的对象就是坐都坐不稳的人，他比起刚刚那个轮椅来讲的话，他更适合这种就是我们坐着的时候，可能就是都会这样往前倒或往左边倒、往右边倒的人他比较可以去让这样子的人能够做得再好一点。但无论是刚刚讲的那个仰躺还是空中倾倒其实这样子的轮椅，他们都是解决一个问题，就是一个是可能是相对移位方便，或者是像这样的轮椅，它是一个摆位再加减压的部分那当然也是有综合型的轮椅可以去给大家参考，就像这样子，它是一个仰躺再加上空中倾倒，它是全功能型的轮椅。那它也是可以扶手可以拆，脚靠可以拆，它也可以躺也可以翘，哇，那真的是什么功能都有。
但是它的最大的缺点就是它的费用比较高然后再来就是它的头靠的部分，它是用一片式的，就是顶在我的枕骨这边然后去让我们就是头不会自己往后面倒、往后面掉那它当然这样子，如果是这样怎么办？会往旁边倒的人，他就会有另外一种是包覆性的，让我稍微的这样挡住，我就不会这样一直往旁边这样掉那种东西都是可以去做的，只是这样子的一个头靠，它在很多人的眼里来看，它有一个非常非常大的缺点，就是它这个地方大家都会说那我的脖子是不是就会很酸？我这样顶着是不是很酸？其实不会因为当你无力的时候，头是一直往后倒嘛，那往后倒的情况之下，我就这样子顶住了，这边其实不会出力，所以不太需要去担心，我的脖子会有所谓的那个就是酸痛的问题。那如果真的会担心这个问题的人，我就会建议说，大家可以去买那种，就是坐飞机不是会有那种颈枕吗？其实可以弄一个在这边。那大部分人就觉得好舒服但事实上有没有效果，这个我是打个问号啦，这样子对，他就是这样坐着的时候，他其实也是有一点点，他的背管也不是完全的直，它会有一点点就是角度让我们去做支撑。那比较特别的是这样的轮椅，这样子的轮椅，它的背部它不是平的，它不是一块布，它是用很多拉带，很多拉带可以做什么？当我有一点驼背，当我的脊椎就是不是那么的 S 型的时候，它可以去调整我的松紧度，那让我们的背部是整个是服贴在上面的。这其实对于我们来说是，对于我们坐着的人来讲是，那舒适度会比较好，尤其是对于一些比较那叫什么驼背比较多的长辈来讲的话，他如果是平的背他是驼背的人是这样嘛，他背是这样，他的那个背板是长平的，他就会这样坐的。那你有没有发现头是往哪看？是往地上看。但如果今天我们的那个背板是用调整式拉带，我让它这样让它能够稍微靠进去，幅度能够这样好一点的话，你看它头是往前看的头就是往前看。这是什么？其实这跟所谓的摆位什么的没有太大的关系，其实就是我们一个人如果是往地上看跟往前看，我们的社交的能力是不一样的。往地上看，你是不会有人坐在地上跟你去做任何的社交。但如果我现在是往前看，这样子我是往前看的话，我最基本的我不要沟通，我看电视总行了吧？电视是在前面，我就是至少这个部分的社交是可以做到的。那如果是跟人讲话的话，我就可以跟别人用眼睛对着眼睛去做所谓的沟通，这样子。所以这个部分是还蛮贴心的一个设计啊。对，你看一下，就是对，就是这样坐着就还蛮舒服。那当然，这样子的轮椅他们还有更多去做改装的东西，只是这边就不会特别跟大家说明，因为那些东西都是未来真的有使用到的时候再说的东西。那讲了那么多轮椅的东西呢，我们还是要讲一下上面的一些部位我们从最上面开始讲背上垫或背下垫。这是什么东西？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背的那一块。那背下垫就是原本的那块布或者那个拉带。那大家想一下，这样坐着靠在上面其实不会太舒服，所以上面会有再有另外一块布它可能是一块透气布，有可能是一块那种就是凉感布，它就是放在上面，让你能够靠在上面会比较舒服的东西，那叫背上垫。那背下垫就是下面那块黑色的，或者是下面的拉带那这个东西为什么要介绍？因为它也有可能会去做更换，只要它有破损或者是它就是本来是平的变成是凹的，或者是有就刚刚讲破损的部分，那些都有可能去做更换。那在后面就是下面再往下看，我们就是顺时针这样看一圈，推把或者是握把的部分。那推把跟握把其实比较常见的问题就是它可能会有遇到那种破掉的部分不然呢或者是藏污纳垢，那藏污纳垢就拆它就好了这样子那再往下是介护刹车。介护刹车
顾名思义就是让你在后面的人可以去使用的东西，所以它是给照顾者去使用的，不是给我们自己推的人去用。哦，好，再往下是扶手垫。那这个扶手垫的东西，它基本上也可以更换。它最常见的问题就是它会去氧化、会裂开，或者是我们一直放在上面，然后就可能会破掉这样子而已。哦，那再来是侧板。侧板的部分其实也没什么好太多的说明，就是一个挡住我的屁股两边哦，可能不要去跟我们的轮子去做摩擦的那个侧板哦。再来是后轮，后轮的部分，后轮可能有大轮有小轮，那大轮小轮取决于大轮是自己推，小轮的部分可能就是介护轮，就是让别人帮你推的时候去照顾使用的。那刚刚也讲到了，就是如果我今天要使用的轮椅，它是一个需要去把旁边的扶手掀开来去做移位的部分，那有的时候后轮就会稍微的去挡到我的移位的那个路径哦，就像这台轮椅，它的轮子有点大，它就挡到我们后面的1/3的位置哦，这是必然的啦，因为毕竟我要自己推嘛，就一定要用大轮，那就有可能会影响到。那大轮就会多一个叫手扶圈哦，那就是给我们自己推行用的，小轮不会有，小轮不会有手扶圈哦。那再往下，我们看这个是手刹车，手刹车的部分就是刹后轮用的。那这个手刹车啊，通常在我们停止的时候就一定要先刹上，因为你不会去知道说你现在停止的地方是个斜面还是平面，所以会建议说只要有就是停止的时候都一定要刹车，手刹车要刹上。那手刹车它可能是前推或者是后拉式，那像这台轮椅就是后拉式的哦。那也有水平刹，水平刹比较常在那个高活动轮椅上面看到啦。那不然大家如果未来出去做维修保养的时候，基本上是看不太到平行刹车的部分哦，都只会看到前推或后拉。那也是特别提醒一下大家啊，手刹车它叫手刹车，所以我们就是要用手去刹车。很多人有些看护就用脚去踢，那是不对的。当然，站在厂商的立场来讲，我们很喜欢他用脚去踢，因为他只要一踢了就坏掉，坏掉了我们就可以赚他的维修费。不是啊，就是总之就是叫手刹车，就是用手去刹车啦，不要用脚去踢它这样子。哦，然后再来有下面写这个叫做骨架的交叉，这个其实基本上大家知道就好，不会去碰到它。因为像这样的交叉，如果有问题，通常都会是原厂会去负责，因为它可能发生问题的时候就是已经裂开断掉，那个我们没办法自己去处理，那个东西一定是回到原厂去用哦。那骨架交叉这一块就是它算是本体的一部分这样子。再来往前看就是有前叉，那前叉其实主要是管的是我们的转向哦，转向的部分哦。那这个部位到时候可能大家在实作的时候也会去拆它，就会去使用到。前轮的部位也是一样，大家都会去使用到这个东西。那前轮跟后轮一样，它可能都有磨损的问题，到时候可能会有机会去做，就是这方面的去更换。那里面当然还有更细部的培林的部分，到时候也会给大家看一下实体的样子。好，那我们看到另外一边，从下面看上来哦，就是脚踏板。脚踏板呢，它就是让我们脚去踏的位置。那这个脚踏板基本上都是大家会遇到应该都2片式的居多啊，左边一片，右边一片。那当然也有所谓的单片式，就是一片，然后脚踩在上面这样子哦，也是有。但单片式的会相对是少一点点这样子，因为单片式大多会在高活动型轮椅或电动轮椅上面才会看到哦，所以那个部分可能大家在维修应该是也是碰不到了。好，再往上一个是小腿靠带或小腿靠垫，那靠带跟靠垫怎么分？靠带就是一块布，靠垫就是一块就是泡棉垫在那边哦。那这个靠带靠垫的部分，基本上轮椅都会附哦。那主要是怕什么？它可能是怕我们的脚没有力气，然后往下面掉下去，掉到地上去，不知道还是继续推。有的人下半身没有知觉嘛，就会继续推，然后就推到路上就一道血痕。去年还是前年就有一个新闻是说，
就是有看护推着长辈出去，然后没有用小腿靠带，然后推出去之后，发现地上怎么就是有一道血痕从就是诊所到他家，然后才发现啊，老人家的脚掉到地上去，然后拖了在地上拖不知道，然后都已经看到骨头了这样子。对，大家可以去搜寻那个新闻是有的。那所以这个东西，如果我们下半身是没有知觉、没有力气的人，一定要用这个东西。它可以放在小腿，也可以放在我们的脚后跟那边哦。那就看你哪边是需要，所以就可以放在哪里。再来往上是脚铐的部分，那脚铐就刚刚讲了，有些是可以拆的，有些是不能拆的。这样子的东西就是依照我们的需求再去做这个购买的时候，先去做选择。那有的脚铐是可以，就是可以让它不是这样长这样，它是可以让抬起来变平的哦。那就是在一些仰躺的轮椅啊，或者一些特殊的需求，譬如可能截肢或者是一些骨折的人会去使用，他脚铐可能就不会去买这种，就是这种下面，他就会买这种可以调整的，这样子可以拿起来调整去使用。好，最后一个就是坐上垫或坐下垫，它跟背上背下垫一样，就是下面黑色的那一块就是所谓的坐下垫，那上面那块包起来的布就是所谓的坐上垫。那这个东西它也是一样脏掉，或者是有破掉，或者是因为本来买来的时候我们的布都长这样嘛，平的嘛，对不对？我这样没有很平，这样那么平的，那坐久会变怎样？会凹下去，对不对？哦，尤其是像那个中间的部分会凹下去，哦，那这样子会怎么样？就是产生吊床效应。那吊床效应会怎么样呢？就是在我们屁股的一些骨头比较有骨突的地方，它会接触，其他地方碰不太到我们的垫子，那些地方压力会特别大，那时候就有可能会产生压伤。所以在这种时候，我们就会去建议他，哎，你要不要把坐下垫就把它换掉，就黑色那块把它换掉，换成平的，你坐起来会舒服一点，甚至是换成是其他的硬板哦，坐起来都会更加的舒服这样子。对，这就是我们一个轮椅很常见的一些部位去做介绍。